想那有一事，就连连氏都不知道。父王平日里最爱这红梅的香气，这个红梅香囊就赠与夫人，当是初次来访的小礼物吧。看你，怎么了？站都站不稳呢。飞宝，我想你。对不起，你送我的簪子它断了。看着东林白玉簪，我以为我怕你忘了，可是你在我心里的影子越来越浓。簪子的话，只要你喜欢，我全部都可以给你。我不要这一只，我只要那一只。